天津1000多公里啊，特意来找老吴来修这个车的异响。啊，直接从天津到武汉啊。黄山那边过来之后呢，我准备上云南。哦，上云南再玩一下。对。今天看我们怎么把它秒杀。这发动机简直在里面在晃啊，这开起来非常危险的，因为2位老粉丝在各地都在跑，那像这种情况也是特别危险。这个方向机非常吓人啊，也非常危险，这也是奔驰的一个通病，只是上面的这个塑料的这个橡胶的套子啊磨损了之后，这个方向机它的间隙非常大，摆动也非常大，只需要单独更换这个套子啊，非常简单。那我们马上就把它装上去，看一下效果。现在我们安装完毕之后去试车啊，这位粉丝是从天津，虽然不是特意啊，但是也是半特意，因为他要出去旅游，第一站选的本来就是武汉，过来准备一下车子。大哥看一下，这个方向基本上就不响了。单独更换衬套，1000多公里的粉丝啊，真诚换来的信任。我们所有的维修项目基本上都是以人修不换为准则啊，这台车就处理好了。我关注您有2年多了，关注2年多了，2年多了，感谢谢谢几位，谢谢几位。哎，没，感谢您，要周游全国，基本上大江南北都要玩一下。好，就这样。好，那你慢走啊。